鉴定一下摩托车圈热门视频。那又到了每年盛产风车攻略的季节，其实很多攻略都是以讹传讹，越传越离谱啊。那今天咱们就专门开个番外来汇总一下这些。冬季如果长时间停放或者封车的话，我的油箱到底应该是加满呢，还是应该放空呢？那我个人的建议啊是两种情况。那如果说你是这种踏板车，你本身不是这种金属油箱，加满或者放空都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如果说你是像跨级车、像巡航车这种就是金属油箱的话，建议大家呢是把油箱加满。如果说你不加满的话，油箱里的水汽的话，在一冬天的话，很有可能在你没有油液的地方呢就生锈了。这样的话，来年的话，你那个整个的汽油会变得非常黄，然后整个的油箱杂质会变多，严重的影响燃烧。所以这种情况下，加满就没有问题了。那油箱生锈这件事儿也是困扰我好久了。那我先来泼盆冷水，风车超过1个月的情况下，无论是把汽油抽空还是把汽油加满，这个都是没有用的。大连这种从12月一直放到第2年4月这么长时间的情况下，无论是空油还是满油，第2年都是锈得一塌糊涂啊。因为油箱是不存在完全加满这么一说的，油箱的溢油口它就不在油箱的最高点，所以是怎么加都加不满的。乙醇汽油在1个月左右就会开始迅速分层，那之后在最上方靠近液面的位置就会开始生锈。包括抽空也是，抽空虽然汽油当中的水分影响被消除了，但是油箱它不是完全密封的，空气中的水分还是一样会进入油箱，一样导致生锈。那想仅靠加油或者抽油的操作来防锈，这还是naive了。那我实测用的产品是气象的防锈油，什么牌子的不重要，就去找便宜的，给模具机床使用的那种就可以。封车之前抽空汽油，倒50毫升防锈油进去就不用管了。实测是足够保证油箱内4个月不生锈的。其实按照这个产品的说明，这种防锈油是可以混合到汽油里面去使用的，就是不把汽油抽干净直接倒进去也行。这个我没实践过，就留给胆子大的朋友去实践了。今年试过的朋友，明年可以回来跟我说说什么效果哈。姐姐，天气冷了，封车之前应该做什么？应该怎么封车？第一，看见这儿了没，宝宝，把这个旧机油换了，换一箱新机油。那咱只要不是有钱烧的慌，那封车之前是真没有必要去换机油啊。在发动机内部静置的机油也是会氧化、会老化的，不启动这个也是要算时间的哦。那其中影响最大的是来自含水率的影响，机油的含水率只要大于了1/1000，机油就会产生乳化现象，失去大部分的抗磨和抗泡功能。那发动机在工作的时候，高温可以蒸汽的形式来排出机油当中的水分，那静止状态下这个就不行。所以有一些机油厂会有一些看似很奇怪的规定，就是说机油开封加入发动机以后，正常开的情况下是有1万公里或者1年的使用寿命，但是在瓶内没有加完被剩下的机油却只有6个月甚至是3个月的寿命，那这个也是受含水率的影响。机油是真没有必要提前去换，等来年开春想骑车的时候再去更换就好。第二，隔3差5咱们都打个火，宝宝让它通通。封车也是不需要定期去打火的，咱们去年有仔细聊过，那这次就简单点说说结论。那有人说要给电瓶充电，但是冷启动2个传感器是需要电加热的，是一个耗电大户，是充不了电，甚至还得倒大一点。那冷启动怠速的热车还会造成冷磨损和积碳。包括咱们刚刚说的机油含水量，只是点火的怠速是不足以让机油当中的水分挥发的，反而会让汽油当中的水分窜入机油当中，加剧机油的老化。那定期打火是完全没必要的，车呢也不像人，不需要定期的通一通。但是要是有条件，偶尔骑个10几20公里，让机油超过90度，持续个10多分钟，这个倒是非常的可以啊，既能充电，又能热机油，又能释放轮胎的应力，这个是非常的完美啊。的一点，把电瓶整下来，电瓶在你的车座下边，要不宝贝放一冬，明年要等着换一块新电瓶吗？那电瓶这事儿我也同意啊，插回家放在有暖气的房子里是保护电瓶最好的一个方法。那有人说定期去充电，或者说拆负极，那这个都是完全没有用的。那电瓶在20-30度暖气房里面过冬3-4个月，甚至都不用充电，来年开春接上就能直接用。有条件宝贝把前后轮架下来，摩托长时间侧放着不动，轮胎容易变形。那车自带支架的可以支大架，那没大架的就别再费那个劲整支架了，就容易丢，非常的容易丢，1年丢俩呢也不是不可能。那其实不把轮胎支起来也是没有问题的，长时间停放保护轮胎最好的方法就是打足气儿。那轮胎的连布层变形，包括鼓包，一定是在轮胎不足的这个情况下才会产生永久的变形。
那可以说，只要轮胎的气儿是足的，无论是侧着着地还是平着着地，都不会产生不可逆的变形。你给它套个车衣，别光从外头风吹日晒落尘土的。这种防尘罩车衣呢分情况，如果是挺暖裤的，可以罩一个省着落灰；但是如果是普通地裤没有暖气的，就不建议罩啊，容易聚集水汽，容易生锈。那要是露天停放，就更是不要罩啊。一个是这玩意儿兜风，很容易被风吹倒；如果不是专车专用、特别严丝合缝的车衣，都非常容易被风带着来回滑动，摩擦车身。那严重的会直接变成磨砂的漆面，甚至是大块掉漆啊，还很容易招猫，坐垫是非常容易遭殃的。全热熔轮，冬天千万不要放外面，不然就会这样。看这全是这样。那开春以后，很多朋友会发现这个轮胎的性能是不如风车之前，变得很容易打滑，甚至会有一些开裂。这个就是低温对轮胎造成的永久损伤。那我先叠一个甲，目前轮胎厂们还没有一个量化的标准，说自己的轮胎最低可以耐受多低的温度，也没有第三方的资料可以拿来参考。那说法是一家一个样。那我这个也是纯个人看法，仅供各位参考。那轮胎是这样，是一个个分子交错的长链所组成的，在合适的温度下是柔软有弹性的，但是在低温下，这个弹性就会大大降低，极容易造成撕裂，变得更短更小。肉眼可见的变化就是刚刚那个视频，轮胎表面有细小的横纹，与前进的方向呈90度，轮胎的中心多，两侧少，那这个是可以接受的，就可以继续使用，不太影响性能。但是，一旦出现纵向的竖纹或者横纹贯穿了整个胎面，连接到了胎壁上，那这个就说明接头点分离了，轮胎对连部层的施力就不再均匀了，就不建议继续使用了。那这个时候的轮胎是极容易鼓包和炸胎的。那当然，从竖向裂纹到鼓包的发生，这个也是需要一段时间的。如果是实在不忍浪费，不舍得换胎，那就勤观察，保证2.2以上的胎压，上下路肩过解头带都尽量的减速，心里面装着轮胎可能会鼓包这件事儿，那也是可以凑合着再用一用的。但是，一旦出现鼓包、连部层分离的情况，就不能再拖了，一定要及时的换掉。那也可以问问本期的车友，自己所在的地区什么样的轮胎可以过冬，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互相交流。据我所知啊，在大连这样不算特别冷的地方，正新的 S1、刀疤的123、恶魔3，这个都是可以过冬的。那朝阳的闪电侠、高金500原厂那个蝎子胎，那这俩是过不了冬的。那更多的还是拜托给评论区的各位了。哎，好了，下次要水视频的时候再跟大家吐槽车圈热门视频。